在早起之余，祝大家今天也可以获得一些能量，然后那个可能对最近许的愿望都会实现，之前许的可能就算了，因为没有实现的话就你大家听完不要再许一次。然后我就许愿啊，我就可以说出来，有时候你在心里想跟你说出来会那个能量会不太一样，因为你知道声音是有力量的。好，所以接下来送给大家这首有四大和弦的歌。我学了三个月的吉他，哈哈哈哈哈，只因为你说你想听有吉他的流行歌曲，好不容易学会换了年。我刚不该喝热拿铁。哇啊啊啊！四大和弦给我力量。D my seven 的声音听起来好像好像我们隔着吉他挂着拥抱着对方。我弹着一首有吉他的流行歌。闭上眼睛许六个愿望，属于我们的欢乐年华。 D my seven 的声音听起来好像好像我们跟着吉他夸张拥抱着对方。我唱着一首吉他的流行歌，像流行感冒陪伴直到你睡了，每晚的星星都会向你靠近，是真的，是真的。接下来这首歌，既然是民谣卡车，就带来这首歌的民谣版。这首歌叫做不再说脏话。没有，我一开始在想说到底歌名要叫做把我踢开还是我不再说脏话。好吧，那大家以后听到这首歌你也可以，因为它是把我踢开，但是你们可以自己在心里会刮胡须，我不再说脏话，它是一种歌名，也是一种对自己的一种允诺。这样不知道大家最爱说的脏话是吗？那好，不是，他不在这今天讨论哦。下次有脏话卡车的时候再跟大家讨论。我不再说脏话，就像模范生一样，光合作用让房间一尘不染。你应该会爱我。我读书。就命令想让每次对话精彩，拥有符合你要求的幽默感。有多少？是不是地震啊？